咳嗽太顽固，把它扔锅里煮水，1碗喝下，利除根，治愈率100%。本文作者番茄妈妈育儿师。春暖花开，正是春游好时节，有些爸妈就带着孩子去植物园看花了。番茄妈妈就是昨天带着小番茄去了植物园，但是有些宝妈就没有这个闲情逸趣了。宝宝的咳嗽声让他们伤透了脑筋，这就导致了番茄妈妈在春游的时候还在一边看着手机回复着宝妈们的咨询信息。枇杷叶煮水1，新鲜的枇杷叶4到5片2，刷掉叶子表面的绒毛，一定要刷干净的。3. 用剪刀剪碎4，装在锅里，加入水，把叶子刚好淹没最好，放冰糖5，放入适量的冰糖即可。止咳原理：当宝宝咳嗽时，医生会推荐枇杷止咳糖浆给宝宝喝。该药的主要成分就是枇杷叶，枇杷叶是具有止咳、化痰作用的。除此之外，它还有其他的作用。枇杷叶的功效：清肺和胃，降气化痰，治肺热痰嗽、咳血、郁血、胃热呕会。但是值得注意的是，这个方子只适合风热咳嗽的宝宝哟。